关注，不迷路。两位什么味儿的？可以不知道什么味儿吗？能吃辣吗？对。能吃辣，香辣、甜辣、麻辣。香辣吧，那个一个香辣，一个秘制的吧。香香的。对。没听过不能吃。多少钱？1块。2.5块一个，9元钱3。顾客确交支付。2块5一个，9元钱3。一个来什么口味的？3元。点关注，不迷路。能吃辣吗？吃辣，来个麻辣的，今天新上的口味尝一尝。收款7元。点关注，不迷路。这儿了，然后葱搁那个金眼上了。哥，来什么味儿的？酸辣的、不辣的呀？对。酸辣的啊，2块5。能刷一点辣吗？可以，外边刷点辣呀。这是啥味儿？微信收款3.5元。点关注，不迷路。微信收款2元。点关注，不迷路。做啥的？没有，我这都整不整吧？上哪个摊儿呀？走了。微信收款3元。点关注，不迷路。肉蛋堡，金属锅的。